哎，长裙飞穿在这里，粉丝长腿，你赶紧喜欢，进来，走。哦，你好，芊芊吗？自我介绍。哦，你好，我是嘉伦，我来相亲的。啊，你好。你好。一直握他的手不要放。你好。鞠躬鞠深一点。你好。你多大？啊，你多大？你看起来好小。哦，我今年22岁。那你多大？关你屁事！我关你屁事啊！啊？什么？不是啦，我是想说，我想放屁。哎呦我的妈！不是，我是说我想放屁。不是开玩笑啦。要不然我们饮料喝？饮料太贵了，要不然我们点杯水吧。饮料太贵了，要不然我们点杯水吧。啊，我去给你拿水。我去给你拿水。冰水不用钱吧？哎，你好，冰水不用钱是吧？这么多吗？免费的嘛。免费的嘛，不喝吧，不喝。你慢慢喝，喝完我给你续杯哦。慢慢喝，喝完我还给你续杯。你突然站起来，大声说干杯！干杯！他肯定觉得这个人很奇怪。你喜欢什么动物啊？你喜欢什么动物啊？我比较喜欢狗狗吧。你学狗叫，学狗叫。汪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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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汪！哎，你头发乱了，我给你梳一下吧。哎，你头发乱了，我给你梳一下吧。啊，缩干净的，插死我的头发那里是。来，我给你梳一下。不用了。我很热心。哇，那里好浪费啊！哇，那里好浪费啊！嘉伦，你过去吃一块他的生菜。你好绝！真美味。真美味。我给你拿一块吧。我给你拿一个吧。不用了。哎，不用客气了。不用客气。不用了。你吃吧。来啊！坐。拜拜。叫你去厕所。他也跑了。哪里吧？你为什么在这里？今天我们在拍视频。这样吗？你不是真的相亲吗？下次一定给你介绍个机会。兄弟单身20年，作为好兄弟的我，决定找个汉献公主，让他体会爱情的苦。Hello。你好。啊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我兄弟。我叫小李吧。对，然后他是佳颖。佳颖。啊，你好。那你们先聊啊，我有点事。拜拜。好，拜拜。慢点。不行，还是好吗？
这好像有一点。No！ 谢谢谢，我自己来，我自己来，谢谢谢。你对我第一印象啥个分？挺好的呀，第一印象，长得也挺可爱，打8分可以吗？怕你骄傲。那我也有点好。如果满分是10分的话，我给你打8.8分。真的？谢谢。你先尝尝。等一下。Oh my god！ 当然了，这餐厅很脏的，真的是。好，不用，我喜欢吃脏的，我喜欢吃脏的。那尝尝看。不用，我自己吃就可以了。快点。好，谢谢。救救我！怎么样？真的挺好吃的，你尝一下。哎，佳怡，当然，怎么样？你坐我这儿。聊的还可以吧？我们聊得很好啊。你你眼睛不舒服啊？说话。你平时会玩游戏吗？不会啊，我们平常都会一块打游戏。我能给你找到陈小春代言的这款游戏。点击左下角进入，直接提升200倍攻速，刀刀切割，首充10元愤怒戒指，扣除戒指直接领，官方大推，老板多，人气高，新区装备回收100万元保起。你要不要下载跟我一起玩？可以啊，这挺好的。一定。其实也没有那么好了，小朋友，是否有很多问号？假如让素颜美女在市场抓长辈化 cos 妆，给你200块钱，能不能帮我化个妆？给你化个妆。我不会化妆。很简单的，就这样就好了。到底是什么妆容难倒了阿姨？我一定不会让你们现在就知道。好吧，下次再来，拜拜。这婆娘看起来有点失落，没事，老婆给你一个么么哒。她好像发现了不得了的东西。走，快！有帅哥！切，老夫这么大一个帅哥，不就在你面前吗？叫我靓女。我是不会告诉你，在我们广州80岁的阿姨也叫靓女的。但是他女朋友在旁边，看一个吧。他这个眼神是什么意思 ？Oh my god！ 原来是有帅气大爷。叔叔你忙吗？现在可以帮我化个妆吗？被帅气大爷一秒拒绝了，好伤心。5555。唉，我都已经没有信心了。不行，给老夫振作起来。烧腊店的味道香喷喷。哎，他竟然去问了。花200块钱买个它，然后就是可以帮我化个妆吗？可以，现在没什么人会化。大哥答应了 ，OK，开始化妆。先让大哥上一层小粉粉。整个脸都拍掉。对。大哥的手法像极了我爹爹刷墙的样子。可以吗？我的老天，哪来的大熊猫？大哥好像对自己的手法很满意。在一堆漂亮化妆品里面，大哥居然挑中了死亡芭比粉。耶！哎，第一笔怎么落在那里？看来大哥有点东西，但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完犊子了！先暂停一下，让你看看自己的美貌。他笑得好开心，看来大叔的技术他很满意。哇塞，这粉不灵的好看，老夫都心动了。终于到口红了，老夫嘴巴都说干了，俺真的很期待变装后的样子。一模一样，真的。终于搞定，变装出发吧。不要跟我这样，他妈要跟我。色慢慢摊开，露出星光点点。我听着耳机中记的音乐，等你下课倒数写的从前。8、7岁的你都是夏天感觉，着迷你面前柔情似海的双眼，心中像风来不知不觉，此刻世界聚焦你的出现。Say
开始了，来，快点，快！来，下班好，开始练1号。我也要。坚持就是胜利。教官，我们走了。敢不敢找2个大学生相亲，偷偷告诉他们要搞砸这次相亲，让对方讨厌自己，看他们会怎么演？这么刺激！首先，我们找来了2个互不相识的大学生。我想让你跟我表弟相亲，然后搞砸的，让他们都要搞砸这次的相亲。太烦了，他一天到晚让我带他相亲，我要让他知道相亲不是那么美好的。那我要怎么？哎，你到时候就当一个喜欢他的奇葩就行了，你就当个女奇葩，让他讨厌你就行。但是不能表现出讨厌对方的样子，表现的喜欢他，真的。谢谢哥。最后承诺帮他们出500万卡。你可以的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场紧张刺激的都要搞砸相亲，但对方不知情的约会。他们到底会用什么样的方式，就让对方讨厌自己呢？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小郑，这是小雪。你好。等一下。我的天，小雪居然一上来就放大招，这一下直接给哥们整不会了。你好。小郑心想，对面也太奇葩了。哇！小郑好像准备了见面礼物，真是一个浪漫的男人。谢谢。小雪心想，对面这个人好像也不太正常。大家可以自我介绍一下。你先来。我叫小郑，我的爱好是刷抖音、看美。今天是我第一次相亲，所以我穿了我最喜欢的衣服来。小郑这一招也太绝了！小雪为了不伤到对方的自尊心，还是保持了微笑。小雪可以到你了。我叫雪鱼，平时呢喜欢烤点小饼干啊，我刚好今天也带来了。真是贴心的小礼物呢！小雪就不怕对方对她有好感吗？给我的吗？尝一下。小雪怎么比我不分了？我回去再吃了，你先吃呗。你吃呗。怎么样？哎，小雪，你不是会打篮球吗？要不要展示一下？来，给你球。刚好这里在球场，那我展示一下。真是一场酣畅淋漓的骚扰，小郑又会有什么样的才艺表演呢？这篮球打得这么好，平时应该有玩篮球游戏。没有。大
家不想跟他一样菜的话，可以去 NBA 2K Online 2多练练。游戏2月份推出了新春版本，大家可以获得凯文杜兰特，同时也上新了杜兰特巨星之路的玩法，可以重温杜兰特经典赛事。而且游戏使用的是 NBA 2K 引擎，拥有次世代画面品质和顶级物理拟真手感，玩起来特爽，节奏也不拖拉，一天能练好几把呢。大家可以搜索 NBA 2K Online 2，去游戏官网下载玩吧。男方有没有才艺展示一下？我平时喜欢说唱，在说唱方面有点造诣。我姓郑，真，见到你第一眼就被我征服的郑，就这样被你征服，见到你第一眼就击中了我的心。哇，太精彩了！不知道两位对对方满意吗？来，我数3、2、1，一起公布答案好吗？3、2、1，满意。哇，真是让人感动！双方为了不伤害对方都违反了满意，真是心到地设的一对，所以我决定，我给你们2个准备了电影票，一起去看吧。如何逼疯各省份老板之广东老板？女仔，你搞咩啊？食懵你啊！番茄酱和墨魚雞。我，你外地的？我北方的。谁教你的？教我什么？番茄酱放白切鸡哦。我有一个广东本地朋友说，这样吃就是那种。全广东是哪有这样吃白切鸡的？白切鸡要放这个姜葱，明白吗？但我觉得这样吃很好吃啊，酸酸甜甜的。你小子真吃得下去啊！咁核突嘅，唉！我又点了一份烧鹅。等会儿让吃烧鹅蘸酸奶吃。这样烧鹅好正啊！我拍给我妈看看。哇，刚好换了个手机。最近我发现转转上的二手手机特别划算。我这台二手苹果13比新机便宜了1900多。春节正常发货，该花花没必要啥都买新的。转转是个官方的二手平台，每台手机都经过工程师全面检验，比一般的二手要靠谱。8年前在上面买的佳能相机，到现在都还很不错，推荐你也去转转。Later。招牌烧鹅，这个招牌烧鹅跟这个烧母鸡，味道掂過碌蔗啊！这样吗？好，谢谢。哇！这是什么来的？新年来了，这干嘛？这酸奶啊，你看。你还真敢说啊！这也是教我吃白切鸡的朋友真的教我的。你個廣州朋友住喺邊度啊？喺附近㗎？啊，對啊。你叫咩名啊？我睇識唔識佢老母？教你快速吸引女孩注意。哎，我想上你的厕所，要不要一起？走吧，我也想。好甜啊！你给我加了东西吗？怎么可能？我刚跟你一起回来的。那会不会是店员给我们弄的？也不可能啊，他那么忙。那不是他会是谁？那会是谁？你放屁啊！怎么可能是我？就是你。是你，你放屁才有那么臭。你搞笑吧！我1年没有放屁了。那会是谁？会是谁？你好，服务员。兄弟单身20年，作为好兄弟的我决定找个夜猫美女，让她体验一下爱情的苦。你好，我叫铁树，第一次见面哈。那你们先聊啊，我去打个电话。哦，好，行。好热啊！看一下面试。你好，服务员。你好，服务员。
点单。Double kill。你不觉得热吗？哦，我还好，一会儿要喝点冰。你笑什么？我想起搞笑的事情。问你个问题，你对我的第一印象感觉怎么样？第一印象挺好的，因为你本人呢要比在爱聊上面照片漂亮很多，而且你很白。谢谢。哎，你头上有个东西。我帮你。哦，谢谢。你？没那个状态了。God！ 哦，对了，这个送给差点还是比较的。不用，谢谢。谢谢，大家谢谢。那我去上个厕所。嗯，好啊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很漂亮？漂亮的，就是他那个腋毛，哇，哇！不是，爱聊上面还有很多同城美女，上线就给你推6个心动女生，那些女生都会主动打招呼的。你看这个跟我打招呼的，才距离我500，来听一下。哥哥有空一起吃饭吗？这了，小明就太了。打完了，让你。你打的挺好的吧？我们拍个照纪念一下。等一下，要不我到这边了。不用，来，3、2、1，走。看一下。哎呀，好痒啊！什么情况？我们在拍视频，其实看看，还有这样。